接下来，尊敬的前辈们、旅社们，尊敬的各位来宾、各位叔叔、伯伯、阿姨，大家晚上好。我们叫刘嘉玲和米雪。我们首先恭祝大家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为大家献唱和跳舞一首歌《我是一只小小鸟》，希望大家会喜欢，谢谢。有时候我觉得自己像一只小小鸟，想要飞，却怎么样也飞不高。也许有一天我栖上了枝头，却成为猎人的目标。我飞上了青天，才发现自己从此无依无靠。迷失到了夜深人静的时候，我总是睡不着。我怀疑是不是只有我的明天没有变得更好？未来会怎样？究竟有谁会知道？幸福是否只是一种传说？我永远都找不到。我是一只小小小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呀飞不高。我寻寻觅觅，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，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我是一只小小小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呀飞不高。我寻寻觅觅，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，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所有知道我的名字的人啊，你们好不好？世界是如此的小，我们注定无处可逃。当我唱起人情冷暖，当你决定为了你的理想而生活，生活的压力，你生命的尊严，哪一个重要？我是一只小小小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呀飞不高。我寻寻觅觅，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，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我是一只小小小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呀飞不高。我寻寻觅觅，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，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我是一只小小小小鸟，想要飞呀飞呀飞，却飞呀飞不高。我寻寻觅觅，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，这样的
求算不算太高？